原标题改造的力量，抗战时期日军战俘在延安参加大生产运动纺纱，受骗曝光抗战时期延安的动摇。 JPG 抗战时期延安的摇动。二 JPG 日本战俘纺织场景。 JPG 日本战俘在改造时的情景。 JPG 在抗击侵略者的战争中，游击队是一支重要的力量。 JPG 这名游击队上尉穿着被俘日军军官的衣服，准备乔装突破日军的封锁线。JPG 返回搜狐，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